入场前申请了拍摄许可，条件是不能直播，还有影片中途不能有广告。再来，最后一个很重要的条件就是，旅行社导游一样要买票，大人800日元。各位亲爱乡亲父老兄弟姊妹，大家好。皆さんこんにちは。北海道角度です。多打。今天来札幌市圆山动物园，这个是北海道最大级的动物园哦。其实我冬天有来拍过，但是觉得影像都不怎么样，所以我就没有上传了。行きましょう。这个是整个动物园的地图了，这个地图看来像一只猴子。这里是现在地，搭巴士或计程车会从这个正门进来，自己开车会从这个西口进来，然后一直往上。这个像猴子眼睛的部分就是北极熊了，出发了 ，Go！ 到处都有标示着，不能用闪光灯，不能敲玻璃，不能用自拍棒，没有自拍棒。户外看不到动物，就到里面去看。看到了，这是什么？这个很可爱的动物，日语叫做 Lesa Panda， 也就是小熊猫。札幌市立动物园最大的特色之一就是给予动物很大的活动空间，让它们自由自在，没有压力。小熊猫跑掉了，所以游客有时候要室内室外走来走去，才能看到动物的身影。小熊猫主要分布在印度的东北部，还有中国的四川西部、尼泊尔、不丹、缅甸这些地方。但据说现在在甘肃、贵州、青海、陕西这些地方已经都看不到了，在那个地方已经绝迹了，所以目前是在世界上很受保护的动物，栖息于海拔1500公尺到4800公尺的温带和亚热带森林和竹林地区。刚才在看小熊猫的时候听到的声音，就是猿猴区里的猴子在叫的声音了，一样有室内跟室外的展示。那猿猴区里面除了有猴子，在猩猩，当然黑猩猩啊、狒狒啊等等这些都有，而且种类繁多，很多名称我都念不出来。像这个狒狒，它的屁股跟脸都是彩色的，很像被人家喷漆一样。其他还有婆罗洲猩猩、白长背猿、毛边狐猴、山魈、环尾狐猴、触龙卷尾猴，还有一种很出名的戴安纳猴。什么是戴安纳猴嘞？这就是戴安纳猴了，是圆山动物园在1967年用自然繁殖的方式成功的繁殖了出来，并得到政府颁发的繁殖赏。戴安娜这个名字是取自罗马神话里面的月亮女神，又被称为世界最漂亮的猴子。从小就习惯说来动物园看狗，真的是看狗啊！刚才在高山馆看小浣熊的时候，忘了看另外一个，就是小黑了。这个小黑已经濒临绝种了，可以很靠近的看它哦，就是这么近。喜马拉雅棕熊，它栖息在伊朗、巴基斯坦、印度、中国、朝鲜半岛和日本的本州、四国、九州的这些森林地区。刚才以为它要玩这个浮球，结果原来是要喝水。它最大的特征就是胸前有白色月牙状花纹，平时独居，很擅长爬树。它是夜间活动的，所以现在白天看起来它是懒懒的，好像很没有精神啊。札幌圆山动物园重现了喜马拉雅棕熊的自然生态环境，以保护并繁衍这一类濒临绝种的动物。走了啊，下次见。马来西亚的朋友一定知道这一只是什么了，就是马来熊。它是熊类里面体型最小的，但爪子很利，非常会爬树，但是视力却很差。可是嗅觉非常的好，舌头有25公分长。
寒带馆里面的主角就是这个了，这个是雪豹，可是它一直在睡觉，看得到它吗？它就垂着一只，应该是脚吧，还是尾巴，看不太清楚啊。这一只是叫做伊兰的大羚羊，日语叫 Elando。它看起来很喜欢吃外面的野草。再来是万兽之王，这只狮子叫 Licky。很残念的是，在今年2月13日，因急性胆囊炎引起的胆囊穿孔，去了天国，享年19岁。这只东北虎是母的，叫做爱，在去年1月10号因乳腺肿瘤，目前也在天国，享年18岁，是日本国内最高龄的老虎了。等了很久，终于等到斑鬣狗走出来了，不过只有背影啊。而因为全世界新冠病毒的蔓延，所以连动物的进出口也都没有办法，所以去了天国的动物，他们的家只能先空着了。动物园里面有野餐区，还有很多间的餐厅，所以用餐都很方便的。牌子上写着长颈鹿在外面，看来是外面的草比较好吃啊。长颈鹿也在吃外面的草。1950年时，这里成为了东京上野动物园的流动动物园，所以一开始成立札幌动物园的呼声很高。在1951年的儿童节，作为北海道第一个动物园开园了。开业的时候定位为儿童乐园，只有一对北海道棕熊、一只虾夷鹿和一只虎头海雕3种动物，一共4只而已。再慢慢的增加动物，在1974年的时候，来了124万的游客，已经相当于当时札幌市的总人口了，也在北海道确立了它的地位。在这个动物科学馆里面展示的各种动物的骨骼、标本还有模型。动物园是一个极富教育的地方。在札幌市的公立小学2年级的时候，学校都会带着学生来到这个圆山动物园，让小朋友们了解动物的生态环境，特别是这个儿童动物园，这个是可以摸的，所以必须先洗手。Hello， 成吉思汗啊，拍谁，杨妹妹。成吉思汗是北海道出名的料理名称。看来你在找你的朋友，你的朋友怎么2只在互相磨蹭啊？这个是蓝矮种马，也就是迷你马的一种，主要的栖息地是生活在高纬度的地区。杨妹妹，你要去哪啦？就多么点呢？全世界有1000种左右的绵羊，这个是纽西兰的品种，也是日本历史上繁殖最多的品种。具有非常群居的性质，动物园5月都会帮他们剪头发。如果不剪头发，夏天就无法降低体温，就会脱水了。原来刚剃了毛，所以心情不好啊。鸵鸟主要分布于非洲地区，这是全世界最大的鸟类了。据说视力是鸟类里面最好的，可惜不会飞啊。这个很可爱的叫做狐獴。主要的栖息地是在南非，喜欢石头多的荒地。特征是身体上有10条深褐色的横纹。你不要看它长得非常可爱哦，它最喜欢吃的是蛇、蝎子，还有蜘蛛啊。要仔细的看完所有的动物，可能1天是不够的。整个园区内展示并饲养着哺乳类、鸟类、爬虫类，一共184个种类和991只的动物啊！现在没有太阳，突然觉得好凉爽，这就是夏天的北海道。这个是日本猕猴了，不过从这个地方都看不太清楚这些猴子啊，距离太远没关系，对面也可以看，这是这个动物园的特色之一了。现在看起来就很清楚了。这些阿搞都很可爱啊。
这里是亚洲象了。从1958年从上野动物园借来这里展示的象叫花子，人气非常的高。之后又展出了叫做百合的大象，一直到2007年。大象展览结束之后，动物园收到了很多市民的要求，希望重新引入大象。所以现在看到大象，在2017年从缅甸引进了4头新的，而这些室内也都仔细的介绍整个大象的生态。像它的尾巴有135公分长，很多人都不知道了。而且一天里面有17个小时都是在吃东西，一天要吃大约200公斤。水的话需要100公升一天。大象在全世界都是人气非常高的动物。亚洲象的展示区非常的大，所以要拍摄到亚洲象它在像这个玩轮胎或者吃饲料的影像，都要等相当的时间啊。这个是全世界体型最大的陆生动物了。亚洲象主要分布于印度的东部，还有印度尼西亚、柬埔寨、泰国、孟加拉、马来西亚和缅甸，主要栖息于森林。现在刚好拍到了亚洲象捡了一根树枝，还要做什么呢？痛快的把它咬断，然后回到屋里面去了。所以呢，我又跑回里面去拍了。所以室内室外拍到的影像，绝大部分他们是一直在吃东西的。这个工地是类人猿馆，正在改装重建，预计在明年的秋天重新开幕，面积很大哦。这是德国和立陶宛的国鸟，是一种吉祥鸟，叫做白鹳。这个翻译起来叫做猩红朱鹭。这个是丹顶鹤，在日本只有北海道川路这个地方才看得到野生的丹顶鹤哦。曾经有好几度濒临绝种，是一种具有高度自尊心的鸟类，所以呢，它终身一夫一妻制。如果另外一半的配偶不在了，就再也不会去找其他的配偶了，就像这一只。所以繁殖不容易啊。这里是热带鸟类馆，一进来就觉得很热。只拍到了智利火烈鸟，其他鸟类都躲起来了。这个寿命最长可以活到50岁哦。这个白白的动物就叫做北极熊了，这一只叫做拉拉，是母的。今年11月就要满28岁了，看起来懒洋洋的，应该是刚睡饱。远远的又可以看到一点点白白的在动来动去。这个是北极熊馆了。北极熊主要分布于北美洲的北部、欧亚大陆北部和北极圈，所以要看到它要跑很远的地方才看得到，因为它只生长在寒带的地方。所以我在想，北海道对他们来讲应该是很温暖的吧。这个北极熊馆也很大，所以要从不同角度看到北极熊的话，要走来走去，因为它会一直移动着。这一只北极熊叫做莉拉，今年7岁了，是拉拉的女儿，体重大约有800公斤啊，身体的长度大概有2.5公尺。但野生的北极熊觅食的环境随着季节变化很大，体重也会有波动。公的在抓不到食物的时候，体重可能会降到300公斤啊。但它庞大的身体中储存了大量的脂肪，作为能量的来源。野生的北极熊主要是漂浮在北冰洋海域的海冰上作为居住地，不仅将海冰作为休息的地方，而且作为生活的基础，包括了繁殖和觅食。野生的北极熊出生在海冰上，从未上过陆地。在北极，主要的食物就是以海豹为主了，还有鱼类，甚至海鸟。郭导会把动物园影片上传的连结放在资讯栏，可以去看看哦。特别是北极熊，精彩画面特别的多，是不是觉得非常的疗愈啊？这个大白熊，它们的平均寿命最长有到30年左右。札幌市圆山动物园，蛮不错的哦。
北极熊馆下面的建筑物有一个水中隧道，这里可以看到很可爱的海豹，可以看到海豹自由自在的在这个地方游泳，但是要拍到好的画面，可能要花很多时间了，因为这个海豹生性胆小，所以有时候它就不喜欢在上面游来游去，就算游过来也是从边边绕过，所以我为了拍它正面的表情，等了相当长的时间，所以很佩服那些拍动物的摄影师，非常的有耐心。这个海豹是广泛分布于太平洋之大西洋，是唯一定居在日本并繁殖的种类，主要栖息地是在北海道的东部这些地方。出生前，在母亲的体内，胎毛就已经掉光了，所以一出生后就可以在水中自由自在地游来游去了。平均寿命大概都有30年左右。机会来了，拍到了，可爱吧？小姐啊，你男朋友在另外一边啊，你对着我说可爱的话，他会吃醋的。突然让我觉得这个海豹是看到这个漂亮的小姐才一直游下来的，因为他游过来看这个小姐很多次，你看又来了。所以说，在我们自己觉得在看动物的时候，其实是动物在观赏我们人类啊，它也在用不同的角度看着我们，所以一下子正面游过来，一下子躺着游过去，真的很疗愈啊。又来了，又来看小姐了，看来你是公的哦。海豹弟弟啊，不用看了，人家有男朋友了，而且很帅哦。果然，漂亮的小姐姐走了，海豹也游走了。到了户外，就可以从上面看下来了。哦，海豹弟弟，你在这里啊？小姐姐，你在面壁思过啊？哎呦，不是，原来这个缝可以看进去啊！哇，这只好厉害！这只海豹它是站着的，有看到了吗？真的是超级可爱的。根据动物园资料显示，这里还有一只基吉，是母的，已经33岁了，5月开始食欲不振。检查了他的血液之后是没有任何异常的，不过因为高龄，所以目前是非公开的在疗养池里面疗养，希望他早日康复啊。这一间是展示着虾夷鹿还有大野狼了。去年冬天来的时候一直在睡觉，它主要分布于加拿大的西北部和美国的西北部，它是亚洲最大的狼种之一了。这里饲养的是一只公狼，名字叫做 J。上面贴的纸也是很残念的告诉大家 ，J 也去天堂了，是在上个月5月3号的时候，享年17岁。2006年出生于富山市，2008年来到这个地方。所有的动物，包括我们人类，都是有生老病死的。J， 辛苦了，谢谢你。今天的动物园还真寂寞，很久没见的大野狼、狮子，他们都去天堂了，原来都那么多岁了。这一只是北海道的虾夷鹿了。除了都市以外，在北海道整个区域大概都看得到的身影。它看到我就走过来。どうした？どうしたの？ねえ、君どうした？寂しいのか？教えてよ。我在想，它应该是这个牧草吃腻了，想要换别种的牧草吧。现在的原生动物园以生态环境展示为理念，对各个设施一直在进行翻新，透过了最大的努力，再现了动物们自然的栖息环境，以引导出动物的本能，营造动物与游客融为一体的感觉。
让这个占地有将近2公顷的圆山动物园，可以让来到这里的所有游客们能感受到整个自然的动物环境，能更了解动物的习性与生态，并让小朋友们从小就可以深入的了解跟认识这些动物们，也有教育上的目的。像有这种自然生态的动物园，目前在日本国内也是非常少见的。有机会来北海道的话，不妨来这个地方，会让大家有很多新的体验哦。好了，今天来到了圆山动物园，那我们下回见吧，马达，拜拜。ほら、面白い。そうだ。おお、すごい。喧嘩売ってんな。阿仔不理你们了。你看他把头转开了。折影子。哦，有了，いた。有了，去外面看。寝てんの？在睡觉吧。